心源石影，你曾到过海的深处吗？我很喜欢读圣经约伯记。约伯本是个正直的有钱人，什么都不缺，可是一夕之间灾祸来临，失去了十个儿女以及全部家产。但他还能洒脱地说，我赤身出于母胎，也必赤身归回。可是后来全身长疮，实在难受，痛不欲生。好友不但不理解他，反而一味地教训责难他。他孤单痛苦地呐喊着，唯愿有一位肯听我，愿全能者回答我。上帝指着他所创造的宇宙万物，亲自回答他：我立大地根基的时候，你在哪里呢？你若有聪明，只管说吧。海水冲出，如出胎胞，那时谁将它关闭呢？是我用云彩当海的衣服，用幽暗当包裹它的布，为它定界限，又安门和栓，说你只可到这里，不可越过。你狂傲的浪要到此止住。你曾到过海的深处吗？你曾在深渊里行走吗？地的广大，你能明透吗？你若全知道，只管说吧。诗篇77篇里也说道：神啊，你的道在海中，你的路在大水中，你的脚踪无人知道。在伟大的创造主面前，我们还有什么可自夸、自傲、自怨、自爱的呢？主啊，我神，真伟。